啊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嗯，那个智能飞行物啊，好几次从你头上经过啊，经过的时候就从你头上经过的时候，他们故意拿了一个喷枪对着你喷呐、不过不是喷出来的水，而是喷出来的是冷空气啊，可能今天还会感觉冷的感觉啊，喷冷空气，对着你喷冷空气的意思就，哎，对你喷冷空气的意思就告诉你，他们确实，已经在行动了啊。为了让你知道，在行动了，所以用了一个喷枪对着你喷冷空气，然后你喷了以后呢，咳嗽加冷，你当然不知道咳嗽和冷到底是什么含义嘛。他知道你会找我领牌的，一排他就知道是这么一回事啊。哦，那你就说，刚才我肚子也痛，就好像冷到肚子痛那种。哦冷到肚子痛了啊。我就有阵，我就是怕冷，最怕的什么呢？如果光冷呢不要紧，最怕是冷到肚子鼓起来，肚子痛啊！我说这个是最怕的。那也就是说一样的嘛，他就告诉了，就是告诉你，他们已经在天上飞了，虽然我眼睛看不见，引擎在飞了，然后你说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已经引擎在飞了，知道了，啊、你们已经隐身在飞了，对，而且向我喷了冷空气，而且向我喷了冷空气。所以你说难怪我感觉冷啊，难怪我感觉冷，还感觉肚子里有点鼓啊，还感觉肚子有点鼓。对，有点肚子鼓，有点痛啊。有点痛。哦，那你就知道了哦，原来你们已经开始行动了啊。原来你们已经开始行动了，我已经知道了。对，而且还跑到我头顶上了。而且它跑到我头顶上。你说只是我眼睛没看，看不见而已。只是我眼睛看不见。还没开始显示啊。还没开始显示。我估计接下来的几天时间会显示的。我估计接下来的几天时间会显示的。对，你说那个，刚才你说了一个，接下来的几天会显示的，他就把那个喷冷气的那个一个管子就收回去了啊。确实给你喷冷气了，喷了冷气以后，然后冷气以后喷了就咳嗽嘛，而且感觉有冷的感觉啊，还有肚子还是不舒服啊，原来是喷出来的啊，喷冷空气啊。这个管子有点像那个吸尘器的那一根管子呢，吸尘器是往里边吸，它是往外喷。我也一下子找不出是像什么，就是像那个吸尘器那个吸管，但是它对外喷，不像个喷水枪。怪不得刚才突然觉得冷。突然感觉得冷那就对了就是这个可能早上排完到现在，可能有几个信息已经进来了一直在你这边，反正我都讲了一遍，如果还有课的话，就是要么是现在的时间以前的也有可能是现在的10点往后的，反正你感觉到又咳了或者有什么异样的，你再找我啊。好不用谢